受台风的影响，澎湖望安乡传出灾情了，东屿平海边的堤防被大浪给冲垮。因为大潮嘛，浪太大，然后它的那些沙石跟它的那个海堤墙有一小段已经被摧毁啊。其实那边的那个海堤石墙真的已经很久了，也没有，有的几乎都已经掏空。其实那时候去年风灾的时候，县政府跟水利署其实都有在讨论那个地方要怎么去做处理。好，可以看到东屿坪海边的堤防呢，有一个大缺口，就是海堤被大浪给冲垮了，海水全部都灌进路面。山陀台风它逼近，外围环流是很强劲的，加上这个接近初一满潮，澎湖在昨天各个渔港都有海水倒灌的情况，东屿坪的大浪更是直接冲破了掏空的这个海堤，还好是没有造成更大的灾情。